各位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好！今天很荣幸能带领大家参观这座神奇的寺庙 Wat Phut Noi。Wat 在泰文里面是寺庙的意思， Phut Noi 是小泉水的意思，所以我们也可称这座寺庙为小泉寺。小泉寺在泰国颇有名声，不只是当地居民来祈福，很多国外游客也都因为此寺庙的灵验慕名而来。在这里有和尚可以为我们念经祈福。在泰国，和尚是被认为拥有一颗纯净的心的人，可以与天神沟通。小泉寺保留了很多泰国的传统文化，使得前来参观的信徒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例如，寺庙里面为什么要供奉 Ta Kieng Thong 这艘船？神母 Ta Kieng Thong 是谁呢？供奉了会有什么奇迹发生？在以下的介绍您都能找到答案。故事要从前任住持说起。一天晚上，住持做了一个梦，梦里面神母 Ta Kieng Thong 告诉住持，他有 Ta Kieng Thong 木头想要来小泉寺，但是由于木头太大，以前的交通又不方便，住持很是头痛，不知道该怎么办好。神母 Ta Kieng Thong 再次告知主持，不要担心，他会自己过来，到时自然有人来帮忙的。住持醒后就起身去找，果然不久就有人帮忙，顺利的把 Ta Kieng Thong 请到了小泉寺，一直安放供奉到现在。神母 Ta Kieng Thong 是谁呢？他是住在树上的天神，根据树名字的不同，神母的名字也由树的名字而定。像Don Sai 的话，就叫神母 Sai Thong。什么样的树才算得上是有神母住在树上呢？一般树要在5到10年以上，树干粗大，枝叶茂盛，生长得奇特，并有很多小动物在此树上栖息，才能属于神树。一般泰国人进入森林，看到大树都会双手合十拜一拜，表示敬意，不可随意小便或吐口水，尤其是树下有安放佛龛的地方，更不可随意破坏。我们称这些地方为神住的地方，而不是鬼魂。区别在于，天神是在做人的时候积了很多福分，可以离开了轮回的痛苦，当了天神。小泉寺的住持由于虔诚，可以与天神沟通，所以就请了天神住在小泉寺的神船里。这里就有了小泉寺特有的接神船仪式。从古至今，泰国大部分的生意都是靠船来经营的。有了神船的保护，做起生意来顺风顺水，满载而归。今天我们有缘来到这里，就是要看看我们是否能把神船请回家，保佑我们生意兴隆。小泉寺已有将近200年的历史了，至今香火不断，海内外游客都相拥而来。现在我们要带大家进入寺庙参观，在进入之前跟大家说明一下注意事项。1、衣冠要整洁，无论裤子或裙子都要超过膝盖，不可袒胸露背。2、要听从工作人员的安排，排好队，为了签名请神传。3、不可大声喧哗，如果是外国游客，请听从导游的安排。4、请神传，请在船里放1000泰铢，是神传的费用。然后接着放自己想要放的数目，例如200泰铢，算是自己的财产。之后就开始装饰自己的神船，也可把身上的饰品先放进船内，等仪式结束后再重新带上。5、现在开始排队，仪式开始要虔诚的祈祷，然后千万不能睁开眼睛。我们随着和尚念经，然后慢慢把船举起来。如果能举起来的话，说明您和神船里的天神有缘，
可以付船钱后带回家供奉。如果举不起来，说明缘分还未到，可以把船里的钱拿回来，等下次有机会再重新来过。但是如果是夫妻一起来，一方举不起来的话，另外一方可以帮忙举。6. 收到船后，你想怎么装饰都可以，到家之后一定要挂在通风的地方，让船自由的舞动。每天念经供养，然后许愿。如果实现的话，将把一小部分钱放进沉船里，然后积攒到一定时间。如果您需要用钱，可以拿出来花；如果不急需用钱，就把钱捐出来做慈善。7. 根据泰国人的信仰，有人许愿得到了大笔的钱，就会回到小泉寺，请舞团跳舞给神母看，或者供奉泰国传统服装，为了答谢神母保佑。现在让我们来看看寺里的仪式吧。1. 现在这首歌是供奉神母塔天通的歌，神母喜欢泰文传统歌曲，是答谢神母的一首歌。2. 这是小泉寺的前方，是接神船的亭子，这个地方也用来让已接神船的人把神船带回来接神器。3. 仪式开始就会播放泰国曲，这时很多人会控制不住自己而跳起舞来，又或者开始流眼泪，说明感受到了天神的眷顾。不要压抑，顺其自然。如果没有什么发生，说明我们缘分还不到。4. 现在是现任住持หลวงพ่อประภัตธรรมทิน的开示。住持曾说，有人曾怀疑，我们一起来接船，为什么有些人可以请船回家，有些人不行？因为是我们与天神感应不到的原因。如果与天神感应的话，会感受到高兴、开心、喜极而泣。用巴利语叫做巴扎当维提达婆，意思是只有自己才能感受得到的欣喜。有些人没有反应的话，说明跟天神无法相通，我们就无法把船让他带回家。如果夫妻一起来，一方不能举起，另一方能举起，可以让对方代替接船，因为能成为夫妻是缘分。从不认识的两个人可以相遇、相知、相爱，并在一起生活，是几辈子修来的缘分。相同的，子女也是一样，与我们也是有过缘分。从很简单的来说，我们都是讲眼缘。要怎么区分我们是否曾经有过缘分呢？很简单，不曾一起做过缘分的事情。举个例子，比如我们卖东西，有一些客人走进来，如果我们不曾一起做过善事，他跟我们讲价，我们就会很不开心，并觉得说，我还没有开始卖，你就跟我讲价了，那一整天都会觉得不顺眼。但如果我们是相同的一件事情，我们曾经有过缘分，那这位客人一进来，你就已经觉得你们有似曾相识的感觉，并主动给他讲价，这就是缘分。很多时候，不要觉得你现在为他人牺牲很多，其实在上辈子他也可能为你牺牲过很多，这就是佛教所谓的约定。当我们把船带回家供奉的时候，
一定要放在家里可以让人看到的地方，让船自由地摆动，这样神母就可以帮我们消除障碍，因为此船同等于神的住所。如果我们有问题，可以跟神母谈，并许愿，说在胜利后会带上神母达乾通去寺庙化缘，因为神母达乾通也是要继续去接福分，让他的福报往上增加。所以有一些困难生意上的事情要跟神母说，神母帮您解决之后，就可以去寺庙化缘。当我们清好神船，把神船接回家，挂神船的地方一定要在家里，让人可以看得到的地方，这样神母就可以帮我们消除障碍。此船同等于神的住所。当我们把船挂在家里，我们要让它自由地摆动，还是按照平常一样正常的生活作息。但是当生意遇上困难时，我们可以请神母与我们一起解决问题，让神母保佑我们客似云来，财源滚滚。然后我们胜利的时候，就可以带着神母一起去寺庙化缘，做善事。以下是已接神传的信徒访谈。这位信徒叫昆帕林布告，他是大学教授的助理，也是人民代表的助理，经常和人民代表一起去开会。今天他来到这里是为了亲自感受接神传的仪式。一开始他是抱有怀疑的心态，但是仪式开始时，住持要求我们静下心来，跟着住持念咒语。当时把船举到眉头高，然后他开始感觉到身体不由自主地跟着船晃动，船也开始变轻了。晃动随着像船摇摆一样来回的晃动，他无法控制自己。从那时起，他就已经知道信宗教与科学是相通的。他也从那天起开始接了神船回家，从此诚心的供奉。下一位是新加坡的信徒，娶了泰国太太，在泰国开了家零件店，17年前来接了神船，从此生意兴隆，分店不断。今天是带船来祈福。他说之所以能来，是因为亲戚介绍，他也欣然地接受了，所以生活事业现在都很如意。我希望你们能够来到这个庙，他们真的这个神船能够帮我们带来好运，无论是生意上、健康上都能够帮助我们一臂之力。谢谢。接下来这一对夫妻的经验，我是去双方都是新加坡人，在塔巴赞的一间佛像店内，有幸见到了神母达乾通。由于太喜欢了，就主动向店主打听达乾通的由来，并直接打的士到了小泉寺。他们都很有信心，来到小泉寺可以把神船接回家，而且他们也做到了。因此他们在新加坡也是开佛像店的。我自己的生意。เขาทำธุรกิจการค้าค่ะเพื่อจะไปเสริมในด้านการค้าขายของเขาอยากรู้อะไรไหมคะคนที่สิงคโปร์เขารู้จักเรือแม่ตะเคียนทอง新加坡人有人认识这个吗
有听过吗？在新加坡有听过吗？有没有听过？没有听过。ไม่เคยได้ยินค่ะครั้งแรกของเขาที่เข้ามาแล้วเขาได้ยินที่ท่าประจันทร์ เพื่อนเขาที่ว่ารับเรือไปไม่ใช่เป็นชาวสิงคโปร์ ไม่ใช่ค่ะคนไทยค่ะเขามาเมืองไทยที่ท่าประจันทร์เข้าไปที่ร้านท่าประจันทร์เจ้าของร้านซึ่งเขารู้จักสนิทกันเขาเห็นแม่ตะเคียนทองเนี่ยแขวนไว้เขาก็เลยถามว่าอันนี้คืออะไรแล้วเจ้าของร้านก็เลยบอกว่าเขามารับที่นี่คือด้านค้าขายทำให้การค้าขายดีเจริญรุ่งเรือง เขาเชื่อไหม นี่เซ็งซิ่งมาก 相信。เขาเชื่อค่ะ มีความมั่นใจขนาดไหน多少星星多少你感觉多少星星因为我看他生意很好，我是100%的相信。เขาบอกว่า100%เขาเห็นการค้าขายของเจ้าของร้านเขารู้จักแล้วค้าขายดีมาก ก็คิดว่าวันนี้เข้ามาเขาจะได้เรือไหม你会肯定吗今天你请得到回去会。为什么你觉得会呢因为我从那么远来，从新加坡来，我相信龙婆会给我一个。เขาเชื่อว่าเขาเชื่อ100%และเขาเชื่อว่าเขามาจากสิงคโปร์มาถึงไกลน่าจะไปอยู่กับเขาได้小泉寺的宗旨是让人感恩，供奉神传，教我们把收入分成4份，一份用来支付家庭开支，一份用来照顾父母子女，一份储蓄，剩下一部分放船里，慢慢积少成多。万一急用钱，此笔钱还可帮我们渡过难关。如此做下去，生活会越来越顺利，因为人的福报是会用完的，要不停地增加福报。但是做福报要量力而为，有100就做10株，不可做多，造成生活困难。有对夫妻也已接船3年了，他们在车零件市场开店。每天把收入分200株到船里，生意很红火。但是有件奇怪的事情，出入店的客人和家人偶尔都会看到有位漂亮的女孩坐在店里面，这是一件很神奇的事情。还有一位女士，她在德国开餐厅。因为姐姐已经接了神传，她也在生意上遇到点问题，所以她也跟着姐姐来接船。接船时，她不由自主地跳起舞来。带神传回去后，她在德国的餐厅，员工再也没有像以前一样会有小偷小摸的行为，而且比以前更团结了，造成她的生意也是越来越好。还有一位小姐，她是家庭主妇，在挪威开了一间店。她知道有朋友从泰国知道这个小泉寺的消息之后，她就感受到了神恩，然后接着哭了。现在她对小泉寺是100%的信心。สถานศาลาเงยรุกขเทวดาสิ่งศักดิ์สิทธิ์ที่ล้ำค่า人生难得，如果您遇到问题，记得来小泉寺祈福，为自己添福添寿，还有机会接神传。让您的一生顺顺利利、平平安安。祝您好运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谢谢。